亲爱的，你在挠什么呀？啊？摘下裤子啊！我还以为你大腿根痒呢。没有。亲爱的，我去准备洗衣服了，把你的贴身衣服脱下来，我拿去洗啊。在厕所呢，你拿去洗吧。哦，行。他这个内衣怎么透明黄黄的呀？咦，他不会是拉肚子了吧？亲爱的，我舌头下面好痛啊！啊，不会吧？可能是口腔溃疡吧？不是，你看舌头下面像西兰花一样，不是溃疡的症状。完了，不会是我搞的吧？亲爱的，不要，别靠近我。怎么了嘛？你嫌弃我呀？你嘴里有西兰花。哼。医生，我这嘴巴里面到底怎么了？来，张嘴看一下。你是不是有什么不正当的行为啊？没有啊，我觉得都是成年人，还好吧。可是你嘴里都是呀！啊，你赶紧让你男朋友来检查一下吧。